后来庚子来了，匆匆把手表取回。你怎么不报警？他们说，只有我见过那块手表。空口无凭，怎么也不相信手表被取走了。如果我报警就撕票。我查出来，这一帮人的幕后老板就是杰麦。杰麦是你以前的手下。肖大哥，你刚从泰国监狱出来，回到香港，我辗转才找